纳智捷的车可以买吗？老板，这车子怎么被拆成这样子？你是不是在做坏事？如果有开纳智捷的车辆啊，等车的时候会听到声音很大声，尤其是踩油门的时候，它就是这个原厂设计的螺丝很容易就断掉。什么声音？掉掉掉，呼呼呼，漏气的声音，那个就是头段这边的螺丝断掉，只要拆卸下来，把螺丝更换、电面更换，就可以马上解决了。你说起来很容易，可是看起来是大工程。请问这样子要多少钱？这一定要花个几万块啊！那这台车可能拖太久了，所以长时间漏气造成车辆没力，这个变速箱也损坏了。纳智捷变速箱很贵吗？也是好几万，所以你只要听到开始漏气了，最好提早进场。那你偷偷告诉我们，纳智捷的车可以买吗？纳智捷车绝对可以买，是一部非常好的车子。